各位亲爱的投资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万通国际投顾林中祥为您制作的标股急先锋。好，今天大盘在这里，各位，今天大盘小跌45点，昨天涨了157点，很多投资朋友都在想啊，还是做空比较好赚。你的老师还在放空吗？老师，大盘跌呢，大盘跌对不对啊？你有没有加入我的 Telegram？我特意过来告诉你 ,3661, 哎 ,480, 哈哈，今天收盘507耶。老师，你真的有写吗？各位啊，来看一下，来看一下，来看一下我这 Telegram。我这 Telegram, 好不好？各位来看一下啊，我是开盘以前就写的。我如果盘中写或是收完盘再写，你可以骂我不要脸，因为火车过了才在那边逼。各位，我昨天告诉你480就是最低点，这一波有没有跌下来？有啊，来我们来看一下，对不对？很多老师说要放空不是吗？放空不是吗？我跟你讲，第一次碰到季线过不了嘛，回来嘛，这边450嘛，然后又回到550嘛，然后又回到480，哎，昨天最低刚好480，今天507。各位，我如果在这里我没有跟你写，我不是昨天写的，你不是昨天晚上或是今天早上或是今天盘中看到的，林中祥退出股市。哎，老师真的啊，你好厉害啊。老师，我今天我今天去当冲啊，我今天你说480，我就480左右买啊。今天最低488，抱歉没有480了，收盘507了。老师没关系啦，我平盘一下我就买了啦。啊，今天一天赚到27块。各位，你要不要加入 Telegram 嘛？老师怎么加入 Telegram？ W1788 标股急先锋嘛。啊，我在这里计算主力筹码。老师不对，你这个计算主力筹码齁，昨天外资卖了400多张。老师他为什么今天会拉？我在这里我一直告诉你啊，这不是外资在控盘啊，公司派比外资还大。你看今天收最高 ,507 啊，你今天愿意买的话大概20块钱价差，一张就2万了嘛。老师这盘不好我不敢买。我的老师说要去放空，他脑袋空空哪个空。对不对？脑袋空空嘛，对不对？好，4968的利基，哎，老师今天也拉上去了。老师，你说240到260啊，今天最低有没有到240？我们看一下今天最低对吧？还没有240嘞，241。其实利基啊，各位利基你应该知道，我在这里啊，这个东升解盘的时候，我在这里请你买进，大概是在这里嘛，对吧？在这一天嘛，哎，真的是最低点那一天啊。它又逐步走高了啊。那我们再来看一下，我在盘中讲说齁，这个爱普不要乱杀，开盘价315块，收盘价一定比315块高。很多投资人不相信了，因为爱普今天量缩得太厉害，爱普每一天的这个价差都十几块，只有今天齁竟然连10块钱都不到。但是你看最后一盘，上尾一盘97张该卖起来。开盘价315嘛，你315块以下你没卖吧？还是你去放空了？没关系啦，今天收盘多少？315.5。好，重点来了啊！两根红棒都带下影线，就像这里啊，对不对？第一次碰到季线过不去嘛，两根红棒都收下影线，那明天会不会直接跳空开高？明天会不会涨5%？会不会涨停板？各位，我计算主力筹码给你看好不好啊？我主力筹码跟你讲的非常的清楚啊。你看今天收盘价 315.5, 97张在买，不会你买的啦，你怎么敢买啦？哎，大概要花3000万、3000万，你知不？3000万你买得起吗？你买不起吗？你最多买一张嘛。好，你买5张好了啦。5张多少？150万嘛。人家买97张啦。明天会不会涨停板？各位不要猜好不好？
这个赶快加入 Telegram。 今天大盘跌嘛，对不对啊、哦？很多投资朋友都在想为什么会怕，很简单啦、啊、对不对？因为各位，因为你没有买在底部你会怕嘛，是不是？你没有买在底部你当然会怕嘛。老师那个嘎伟啊说哈、哦、这个哈、哦8500点啊、哦、这个已经涨了4500点了，不能买股票了。他一根箭头画往下，他说会崩跌。嘎伟什么咖、啊、老师那个三线翻空的啊、哦、他说不能买股票，各位不能买股票。哎是不能买啦，可以空啦，对啦，没有错啦，今天翔硕 IC 设计涨停板了。没错啦，不能买啦，三线翻空啦，你可以放空啦，你不能买啦。整笑、欸、你看到没有涨停板了 IC 设计、欸、老师那明天四星明天爱普会不会涨停板，会不会这样开高走高一路拉到涨停板各位我在这里讲再多也没有用啊，我知道啦，因为你在这里没有加入我的 Telegram 你不会知道的啦，对不对？你不会知道的啦各位、哦、我在这里公开跟你讲、哦、股票市场一定是怎样？一定是底部上来的嘛？一定是底部上来，我们看一下，一定是这样上来的嘛？对不对？一定是这样上来的嘛？上来整理整理整理再攻嘛？对不对？哪有说每一只股票都同时涨同时跌？也不可能嘛？对不对？我们看一下3661四星是不是上去的？啊，我们看352的同志，哎，今天收高哦，有没有看到？我们在这里买进嘛 ,93.3 嘛，三根涨停板了。你每天在看我的节目都没有用了，因为你没买嘛，你又不是我的会员。我昨天晚上有收到一些客户啊，他说老师我每天在看你的节目，因为你股票都公开讲，所以我每天在看，但我都会把你做记录啊。老师我知道你那一天买同志 93.3 的时候你就在 Telegram 里面告诉我。结果今天来到多少？124块，大概赚了30几块，有没有超过3只涨停板？有啦，你买10张就赚30万了嘛，对不对？你买100张就赚300万了嘛。你不要说，你不要跟我说你没有钱了，我知道你很有钱了，对不对？各位。3532的啊、哦，台盛科今天又创新高，两只涨停板了。我买在这一天嘛，对不对？哎，我讲话我负责哎，因为现在每个老师涨上来都有啊，跌下去都没有。就像我昨天在四星跌的时候，我是不是告诉你说支撑到了？就像今天。爱普在跌的时候，爱普今天跌哦，哎，跌的股票我有，但是我今天买的都赚钱，那我明天要赚更多。哎，老师，我买在330、340，你放心啦，我告诉你啊，有人说要做到600，有人说要做到800，那个都是后话，那都不重要啊，重要是你到底有没有买。你没有来参加我的会员之前，你买在多少？还是你都卖光了？320块以下不买，我告诉你，没有什么低点给你买了。啊，他那个利基电子要出来了，告诉你，他没有什么低点给你买了啦。你自己好好看一看啦，你爱买就买，不爱买就把它砍掉啦，随手放空也没关系啦，看你赚的多还是我赚的多啦，对不对？好，各位。在这里你要注意到齁，好，我们来看一下齁，很多投资朋友都在问，问说老师那这样同志还能不能买？还可以买啊、哦、注意到这两天的低点 120左右都可以买啊、哦、352的同志啊、哦、有低我就买了啊、哦、会员也听好啊、哦、如果有低老师会叫你买，老师不会叫你追高了。对不对？老师绝对不会叫你追高，打死我都不会叫你追高。老师就是这样，那么负责任，对不对？3532的台盛科有低你就买啊、哦，不要去追，好不好？不要去追，对不对？啊、哦，4935的
茂林我们赚一只涨停板我们就跑了，我们真的跑了，我们讲实在话啊，不要再说明天涨停板我又有了，搞不好我明天又买回来。说实在这一只筹码是比较乱了啊，但是公司派要看他有没有决心，有决心我们就做啊，主力筹码我又看得懂又不是看不懂，明天主力筹码对我开盘我都卖，我跟你讲我卖我都赚涨停板，我都跟你讲啊，资金不够我就当冲，我也不要紧，买十张就冲十张啦，要怎样，对不对？主力筹码进来我们就玩嘛，那有什么关系，对不对？好，各位来看一下啊，今天的金像电昨天涨停板，今天是不是又拉高？昨天我在这里跟你讲的南电是不是今天也拉高？哎，老师，我昨天有看你节目，你有讲南电，但是我不知道买点。那有一些老师说上来要空，哎，它现行开始转漂亮，因为下降压力线开始突破了，下降压力线开始突破了。老师，我那资金不太够啊，我可以买十张啊，老师我只能买五张，我只有五张的钱，那没关系啊，你买五张当冲不行啊，当冲也可以啊。3037也开始转正了啊，也开始转正了。所以各位，行情很大，你看 PCB 的也要动了， IC 设计也要动了，对不对？车用的也在动了，矽晶圆的也在动了啊，标股一大堆啊，标股是不是一大堆？被动元件有没有在动啊？各位看一下啊，今天啊，奇力新小跌啊，奇力新快要创新高，今天小跌，哎，明天有机会上去啊。但是各位，我昨天有在这里告诉你啊，2375的凯美啊，今天没跌啊。我昨天告诉你的6284的加邦啊，哎，老师，弟妹有叫我买，你有多少资金啊？啊，你有资金来找我嘛？我在这里很明白的告诉你嘛，标股急先锋嘛 ，W1788， 对不对？老师，我自己做都赔钱，我有时候当冲也做，波段也做，但是我当冲每一次都赔钱。我告诉你，我当冲我要就不做，我做当冲很少输钱。你问我的会员啊，各位 ，W1788 标股急先锋，你参加别人的干嘛？啊，我们来看一下别人的，别人的不是在那边恐吓你，对不对？别人是不是在恐吓你？怎么恐吓？哎呦，你不来找我，小心我明天要放空哦。哎呦，你不来找我，哎呦，小心我明天怎么样哦。哎呦，然后要不然就涨上来啊。我们来看一下别人的啊，有一些老师也有 Telegram 啦啊，像那个有一个郭分析师的哦，他会员人数最多啦啊，我预告比谁都准。哎，很奇怪啊，他都不会讲他买哪一只股票。啊，我把四星，我把利基，我把爱普，我都公开告诉你，对不对？我每一只股票我都告诉你。老师，你那股票有的很贵，老师有没有比较便宜的？也有啊。你认为凯美，你认为加邦很贵吗？不会啊。老师，你那时候讲伟讯，你们也赚钱，我跟着买也赚钱，伟讯也不贵啊，40几块而已啊。伟讯多少？3032。对不对？48块多你买都赚钱啊，50块以上你随便卖啊。老师，你真的是佛心来着的。老师，这样好了啦啊，因为我昨天啊晚上有跟一些客户通电话，他们只跟我讲说，老师你亲自带我做一次啊，那只要做赚钱我就参加。各位，你要不要把握这样的机会，随便你。我电话已经接不完了，我真的电话已经接不完了。啊，老师要有把握，我问你要有把握。有的股票太贵啊，这1000多块你买得起吗？老师，我也买得起，我买一张，一张一天赚10几万，对不对？啊，不要买多嘛。啊，3008的大力光，我说会反弹的嘛，今天还是涨啊，收红啊。但是我不会叫你买大力光了啊，大力光在这里啊，速度太慢了，速度太慢了。那
有一些有大力光的来找我，他说别的老师叫他跟他讲，大力光会破2500。我说哈，如果那个老师讲的准的话，他现在应该住地堡了。他现在应该住地堡了。各位，有一些老师你看看啊，对不对？讲的是口沫横飞，头头是道。股票做起来是哩哩啦啦，赚不到钱。那很多投资朋友都在问，哎，钟祥老师，你真的赚得到钱吗？各位，我这样跟你讲好不好？352的同志，你认为我赚得到钱吗？对不对？对不对？我卖在这里嘛，我买在这里嘛，三根涨停板，3532的台盛科，我买在这里嘛，我这样上来嘛，我赚得到钱吗？对不对？3661四星，我跟你讲400块可以买嘛，550要卖嘛，我跟你讲450可以买嘛，我跟你讲550要卖嘛，我跟你讲480可以买嘛，我赚得到钱吗？爱普我送你嘛，320嘛，拉一根涨停板你有赚到吗？320嘛，拉一根涨停板你有赚到吗？320嘛，拉一根涨停板你有赚到吗？从320涨到350，涨到380，涨到394.5，你可以先卖一趟啊，你有赚到吗？现在回过头来320以下你又不敢买了啊，到时候又一根涨停板，又一根涨停板的时候，你又要追了。啊，不然你是要怎样？对不对？4968的利基，对不对？各位，212你有买吗？现在已经260几了。啊，各位，还有茂林108买，涨停板116，隔天出掉。老师，你会不会再买？有主力筹码我就买，有主力筹码我就买，没有主力筹码我用看的。老师，我这如果没有钱交割，没有钱交割，你买了涨停板，你10张赚80000，你不能赚了。老师，我怎么知道它会涨停板？我不敢买多，买2张，2张也赚16000啊，你不敢买啊？你不敢买，不要买，没关系，你用看的。哎，你不敢买，不要等我买的时候你去放空，被嘎到我对不起你，好不好？被嘎到我对不起你，对不对？所以各位，我每一档股票我都在 Telegram 里面写，我如果没有写，或是我事先没有写，我如果任何一个欺骗，我退出股市，你来骂我，好不好？各位，我讲的话都清清楚楚、明明白白，啊，来，各位，我昨天的 Telegram 在讲些什么？我昨天的 Telegram 在讲些什么？好，各位 ，IC 设计四星，对不对？各位来看，我用念的啊，你来跟我对一下，好不好？这个参加的人数已经有550个了，哎，光这几天哦，增加的人数很多。来，给第一个，10月20号，我说10月19号。台股大盘开高走高，大涨157点，好，融资小减，融券创新高，大行情来了，你还在放空吗？四星季线的反压550还在那里，支撑480，你有买吗？第二个，爱普准备飙涨，跟我做。老师今天开低耶，没有翻红，但是开盘价315，你在315以下买的赔钱算我的，好不好？再来利基4968啊，240到260，老师240我买不到，你最少你不会卖在平盘以下嘛，收最高，对不对啊？ PCB 的金像电涨停板间继续涨，南电可以注意。你有买吗？你有买吗？盘下你敢买吗？你敢买吗？星星，你有买吗？你敢买吗？国巨资稳，
收平盘很稳，就稳了啦。啊，齐立新可以注意，我没有带会员买，但是各位还会走高。凯美是不是？各位还有什么？嘉邦，你有买吗？今天43.5，你有买吗？你买100万又赚了60万了，6万块，没有60万，6万块了。老师，你都写好了。老师，我这样子哈，我在里面看哈，我哎，泰勒龟，我是一直保留哎，你加入你就可以看得到哎。那明天怎么做？老师，你拜托今天晚上多认真写一下，我一定会看老师怎么做。台盛科在冲，对不对？啊、哦，各位 ，IC 设计明天哪一支会涨得最快？各位赶快加入 Telegram 好不好？啊 ，W1788 标股急先锋，哎，台中的林先生，把你的所有的客户啊，这个有参加别的投顾，那个涨的时候就在那边做生意，跌的时候就不见那些老师，赶快来参加我的好不好？啊，我计算主力筹码给你，重点是今天过去的，明天哪一支股票会喷？明天哪一只股票会涨？明天哪一只股票会涨停板？都在这里面。W1788 标股急先锋，明天涨停板。本公司以往之绩效不保证未来获利，且与所推荐分析之个别有价证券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投资人应独立判断、审慎评估，并自负投资风险。